这咱妈呀，去大镇一行了还没回来，那病都是给咱妈气的，我跟你说。以后都不能叫他个三叔嘞。搁那还斗劲，搁家里还斗劲。哟，回来了。你俩没这干啥？不等你旁边俩回来斗劲吗？哎呦，就是呢。还有啥劲？俺老说你那么长时间了没回来，俺还说去接你嘞。这不俺妈气的，打的掉粉。掉粉。咦，天天这几天一个星期了都不叫给我看，还天天叫我给他叫眼儿扫，这家两口子叫眼儿扫，这里当真的跟人扫差不多了，也不给我看，也不给我关心我，天天摸咱娘那个盯着咱娘看咱娘，也不关心我一点。你说你想咋着呢？都是给你气的，脸给打肿。他的意思是二嫂不能过度的关心。俺奶搁家里害病9年，你看9年；俺妈这害病，你看1天管哦。恁奶不问嘞，恁奶多大年龄？恁妈多大年龄？那俺妈也需要人关心哦。那要恁俩干啥？我不是人吧？我妈给说了。俺妈是给你过还是给俺俩过？对呀。他咳嗽，你问恁妈怨啥？可是都是给你气的，人来切去的，哪里又是苹果、香蕉、酸奶，都喝谁肚里了？是的，都喝我肚里了。啊，那饮料可能当饭吃，咋能怨我喽？那都怨你。俺妈这个病都是替你受的，都是气的。真是的，要不然的话，俺妈喝都喝你肚里，你不渴了可是你就是的。我刚才看恁妈打掉粉啊，看到心里啊，看了眼泪疼在心里。你疼个嘴，你以为我心里好受啊？你都是彪子嘴儿，回复的很。你这要不是到跟前，人家必须得掉水啊，你根本都不会跟他一块去的，找不着你。真的，我昨天上午没吃饭，今天上午没吃饭，你咋没给我做点饭吃？你不知道问问吗？为啥不吃饭？那鸡蛋，那可能成盆的炒，可都给你吃了，成盆的炒。谁吃的？谁吃的？啊？谁吃的？你看你吃的一身可是都是肉。我吃真人肉，你没吃肉啊？你来说啊？我拍视频拍二嫂3D，这可是你叫这样拍的，你我两口子没有看见。那我这拍的，那你不是这样太真了吗？一点不关心我嘞。那俺妈就这样拍，好你这样演。那现在这可是真的嘞啊！真的现实，你不是也没给他儿去瞧吗？对呀，你咋不能给俺出个病？你问恁妈，这看病今个是谁花的钱？你花钱不是应该的吗？看病还在乎钱吗？你可应该啊！这两口子不花钱，我花人家钱，你心里啥味儿？叫你掏吗？没叫掏。那不多好了。那我就花人家钱。你都不该有钱，咋能还叫你掏钱？对呀。你咋能该有钱嘞？不该赚钱。我今个走路咋一拐一拐的，还有理的很。你可该有钱。这都是我的。对呀。你为啥要找钱？他有时候不是钱的事，可知道？还你掏钱？你咋？我兜里能装1块钱，我走路都走不好。是的。会说的很。作为一个男性，得对女性多点关心，可知道？要不然俺妈给你家图啥？图你啥？对呀，图你啥呢？图你个嘴啊！天天说的些好听，教育这个教育那一个的，到自己身上来，你做的都是啥呀？走回家，回家。回家呢？俺妈不坐他车子。回家拍视频了。我不给你拍了，我不给你演人扫了。那你演啥呢？我演两口子，我天天整你，气死我了！演两口子也不能整天打我。不打你打你，一天欺负我不打你打谁？他不敢还手。有俺俩的。这拍了视频了，你还打我？别拍了，我非得学学。这真是。明儿开给我一会儿看病了，我这明儿还得掉。你这得掉连续得4天，我还得陪着你去。真的假的？真的。以后俺妈回归生命，你得跟俺妈一块儿，可知道？你不能光去找俺奶。这拍视频不都是假的吗？哪一个是假的？不都是真的吗？这是真的，这之前拍的都是假的，这现在是真的吧？真的吧？好，真的，走回家。走啊！那俺俩做哪个？这你带上你妈回。走，快走去，带他走了。这还差不多。我这小孩都是不给我一心。那你办啥事你心里没有活吗？给你一心。走，快走。走啊，恁俩慢慢走啊。回去慢点啊。哎，你害啥害？你看你几个跟谁一心？你可能分辨形势，我要是跟你一心，我晚上都吃不上饭。哎，
我这一天天的整天手气，可都是你哥留着挑拨的。你办的啥事？我办啥事嘞？那俺妈害病，你不能带她去检查检查吗？你连问都不问，她能不生气吗？你但凡说的，你给她说说。